比巨夫要多很多的，会不会就一个人？这样的话开巨夫会不会晕眩？我先放倒一个小鹿。这个楼还是比较远的时间，巨夫进攻过来，但是是只有两个人，说明依旧是有个人数劣势。里面打了一个。但是这个航航和灰灰的一个出枪的话 ，Gadby 和 Forever 都倒地了。是的，阿伟想要从左侧翼去支援的时候，被灰灰在楼上是直接看到了。嗯，远还是拖的比较好的。是的，而且另一侧屁股上的小五其实也赶到了。哦，灰灰正面极限的是将幺二给打掉，我们正面有点溃不成军了。但是分数被远点的猴王给拿下。是的，但近点的话只剩下了，嗯，一定会有枪线进行干扰的。八九七，哦，这一把我觉得灰灰的个人能力真的是展现的是淋漓尽致啊。灰灰打的对吧？对，但他第一手的一个放倒信息的话是给到了队友足够多的时间。对，因为我们当时看到后面去贴的时候队友还没有上车，他是硬是拖到队友到近点。是，对，还是比较夸张。扎那儿呢，这边相信有点多，直接撞这个小 L 房吗？这边是有人埋着的，悟空落地直接白送一分。嗯，九五黑在围墙边其实已经等了很久了。是的，这波感觉 PRG 好像想要去扎那种山脚下过点一辆摩托车。对，哦，差一点，我感觉超新初期的扫车是有点小马的。哎，又来一辆，这摩托车啊，落地被干了！哇，这个豆子居然是把高星给反打了，我都觉得他落地一瞬间马上就没了，就嘎了，对。啊，这个空中飞人。是的，另一边在圈边是 TMA 跟接番 Corba， 这边是连打两人。 Corba 其实最近的状态真的是回暖的特别快啊。是的，找到了这种换神的感觉。是的，现在只有基隆哥一个人啦。在双方的反坡近点，露露补上枪，这波出击换四分是血赚的。 TMA 上一局大淘汰高淘汰吃鸡以后，你看这状态。还好啊，这里血摸过来的话是把豆天巨在你腹部，刚打击手雷的轰炸，但是近点旺仔是把猴王放倒，但是手雷今天是枪和手雷的配合是连续放倒两人，王泽涛正面，老三出枪打倒了王泽涛，一个外星人，但是只剩下他一个了，旁边的话就旁边队伍也知道了这波信息，赶过来想要掏一个侧身，这枪没有拍完，排完依旧是一个拦截。哦，一瞬间战斗解决。嗯，林强还在场上。但是现在救人也救不了了。这个边不轻吗？有分可以拿的。可能队友叫他稳了一手。也确实。三四也是开车一波猛冲，冲到了中心坑里。这个土路，这个车，哎，车变成了他的掩体，但是看队友走了。啊，这七屋怎么走呀？哎呦喂，这边巨幅灰灰这个手感打两个小虎和十二月拉满了灰灰啊，现在巨幅已经是拿了九个淘汰了。是的，好，女人那个埋点位是埋到了小羊，是的话位置已经锁定了，三人要抱团。好了，这个时候没有等队友，不着急再扔一颗震爆弹啊，这个是细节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没有给对方那个机会。主要是鱼人，对，主要鱼人一直在吃闪光，太难受了。我血魔想要去找机会去拖一拖啊。对，他在看。哦，这边已经出枪，位置被发现。因为其实对于 DDT 来说，想要去进攻 M 不会直接是拉出来清。刚刚有人嚣张。我有七七，一颗手雷是把露露给炸倒。嗯。直接不武了。很精准，车都给炸毁了。天妹这个位置很尴尬啊。嗯。小坦其实不太好，但要去投入，而且侧翼还有防区的枪械，许生赶紧往进烟内。然后他这个点一直吃道具，而且你看高点还有一个唐队队在架着。是的。应该是近点七七手雷丢完了，换唐队队来丢。两个人互换点位，哎，我吧还是我来丢七七和唐弟弟。
你就打枪就行了。没错。那么北边的话，DDT 就是将巨斧给卡掉。巨斧其实上一波其实打的也是比较凶的。房子里边。对的。前面这俩兄弟这个过点是没办法过了。嗯。而另一边 DDT 在转移的路上被零度打下来一个，直接强行顶进去做邻居。I7 这个时候是忍不了了，有人进来要抢。是的，这个要取决于天霸看不看他。天霸如果不看他的话是有机会能摸进去。哎，但是这个雷是真不给机会啊。啊，没事，扶起来扶起来。哦， DDT 也冷静了下来，我在安全区的啊，这个时候别打。哇、哦、那没办法。炸。没错。最后破霸是被车给直接弹飞了。是，就刚刚天门唯一的狠一点。直接这边换雷。他去找 I7 麻烦。对，让 I7 先倒点人。摸、哦、开枪六一、哦、打倒妹妹。哎，这个过点按道理来说祭司应该是给队友爆了的呀，是在这个木房当中的，因为他是知道六一这一次还补掉了，这也太亏了。I7大意了大意了，怎么能，哎，估计没有看自己。崔西一个人去看 DT， 然后另外三个人的话一直在观察 DDT 和 I7 那个房区、哦、但是郁郁出枪、嗯、他太急知道房区的福利，但是这个确信对于 I7 来说必须得要打了。对啊，东边悟空过点有点难，但是两边一波互换 OK， 正面支点已经倒地。这边这个位置悟空有点吃雷呀、啊、是的，毕竟是在个沟壑里面。我们 CC 将白龙马打掉，白龙马是吃了燃烧瓶的伤害啊，没有什么人体，脱离掩体之后是只好进入到对方那个枪械范围当中。我感觉悟空打的有点乱。嗯，他近年两个人扛了很长，其实你要说这段时间点在战场上来说的话其实算蛮长的一段时间了，但是后点两个人你看他们的一个位置反而是越拉越远越来越远，直接顶高一次近点留个人架枪该打就打。对，这样帮也帮不上队友、哦、然后两个队友白白给掉。是的，有点不果断啊。嗯，这看 I7 依旧是前面这个问题，就是有个邻居你不好拔，两边其实投掷物都消耗的差不多多了，只剩下了闪光，你闪我也闪，大家一起敬礼，但对方没想到喷子刚好闪光消失。对的 S12K 就是带枯荣的哦，硬喷让对方分残。这个时候血魔进来补枪，这波六一其实已经是拖了对方很多的时间了，这把 DC 拿了十个淘汰，我觉得大赚。是的，血赚了这波。嗯，赚麻了赚麻了。而另一侧 MCG 通过是的，有雷的有雷的。这三把唯一小心的就是远点的那个天霸的枪线了。哦呦，近点玄子是那把 Groza。是的，这个位置用雷解决不是更好吗？可能没有了吧，他丢的火、哦、你看到没？我当时看他身上有一颗雷，他现在没用。哦，是吗？那是的，有点尴尬，说实话。可能掏东西的时候看错了。掏了一个火出来。是的。哦，这过点王鹏。被天弟弟是正面放倒，但是这个时候烟雾弥漫啊，嗯，蓝轩就在自己的屁股后面还能救。哇，圈形的话是一个左下的切角，天霸依旧可以站在高点，又能看 DDT， 又能观察远点战斗情况。对的 ，DDT 又吃到这个防区切角，也太舒服了。是的，这血魔还可以继续一个人在那待会儿。是的 ，CC 这个手雷是将 MCG 给全部淘汰。是 S 的时候其实就是有人员折损之后时间拖得太长，给 DT 一个喘息的机会，让他打了自己的一波背身。对，被夹了，就等于让两个队把他夹在中间打。嗯，哦，这个输出空间，对，太舒服了。崔七直接出枪拎下倒地，两三枪吧。是的，这个过点、嗯、要有好多烟雾去封。是的，啊，四面 CC 被放倒，这个过点怎么跑根本跑不了。好了，Ninja不给分了，应该是不给了。嗯，好 ，DT 被淘汰的信息被天霸所得知之后，天霸也开始继续的去延展自己的阵营做防守，他没办法打进攻的。对，天霸这边修手雷来了，出枪了，菠菜遭殃了，玄子。这分能补吗？但是过点看，这个就是防守的位置。齐武是在这反破连续放倒两人，齐武第三个有吗？一滴血辅助，对方血量不多，
是的。哇、哦，七五五，这个位置差三个。我的天哪，这一波防守这个反坡起去找人。堂弟，堂弟那边看防具看的好好的，说怎么回事？我前点三个队友全没了，被七五一个人解决掉。场上独狼，对，独狼的决斗，血魔也出来了。血魔这个时候一毒，场上信息这情况，哎，给机会了。哎两边都要看，现在 SMS 来啦，背身打了一个，自己血量也不是很多，一个人的三个毒狼打呀，三个毒狼，堂弟弟和血魔巅峰 PK， 一高一低，但是小唐的这个位置更接近于梅花，这个要先吃蓝色伤害的，没掩体大头，恭喜天霸，是的，还是非常的惊险啊，天。